位听友，欢迎大家异地登录，我是金鱼，我是小杨。我们今天故事开始之前呢，先吆喝一句，还记得我们之前的饿了么口令异地登录吗？现在这个口令有了重磅升级，大家可以去淘宝闪购频道搜异地登录，可以领到大额外卖优惠券，甚至有时候还能免单。因为之前有很多朋友反馈说，搜了这个口令，但是饿了么附近没有可以下单的店铺，其实我们家也是。对，就是合作的店铺比较少。对，那这次的优惠是全平台通用的，大家经常点外卖的话呢，就可以打开淘宝闪购，搜异地登录去领红包，每天都能领啊。咱们该省省该花花，点外卖之前提前搜索领红包。真能便宜很多。对，那我们今天讲点什么呢？这不是马上就万圣节了吗？我们呢今天就给大家来提前营造一点节日氛围。前两天呢，我们也是和朋友一起提前过了一下万圣节，就是去环球影城里面装鬼，给我吓死了。我们跟朋友一块儿去玩了环球影城今年那个万圣节主题的4个鬼屋，一下午就全玩完了。其中有一个中式恐怖的，我在中间我都觉得我今天该不会要交代在这儿了吧？全程只有你非常配合 NPC 的表演，太吓人了。那所以今天我们就继续百物语系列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故事呢，都谈不上有多恐怖哈，只是多少都沾点诡异和宿命感。那具体的我们来听听大家的投稿吧。好，那我先来第一个啊。这篇投稿的听友呢叫做妮妮，他在投稿里说呀，他之前听过狐狸的投稿，就感觉他的体质呢跟狐狸也有点像，也是从小到大呢都遇到了很多奇事儿怪事儿。那今天呢，他就给我们带来了3个发生在他自己身上的故事啊，都是跟他们家族相关的。那我们就一起来听听看吧。第一个故事呢叫做来自素未谋面的爷爷的关爱。妮妮说啊，他爷爷是在他出生之后的没多久就因病去世了。临去世之前呢，爸爸就问爷爷说，要不要把孩子抱过来给老人家看一眼。估计那会儿我们的听友他也就刚满月没多久哈，爷爷就给拒绝了，说呢自己身上有病气，别传染给孩子了。就这样啊，妮妮这辈子是从来都没有见过爷爷的，更不要说有什么印象了。但是呢，能感觉出来啊，老人家还是很心疼孩子的。哪怕是一面不见，也不想让孩子因为自己而染上什么不好的东西。那时间一晃而过，妮妮她也是顺利长大了。当时啊，她已经上了初中。有一次放学回家的路上啊，她目睹了一场车祸。那当时看到这种事情啊，她难免心里会有点阴影嘛，当场就被吓愣在原地了。回家之后呢，也是久久都缓不过来，整个人呢也是非常不舒服。具体表现啊，就是他当时一口饭也吃不下，看见食物就恶心，稍微吃一点就容易吐出来。这真的是非常大的冲击，视觉也冲击，心理也冲击。那这种情况一般来说是不会持续太久的嘛。家人也知道他经历了什么事儿，就觉得说让孩子自己缓缓就好了吧。可是妮妮她这种吃不下饭，一吃就吐的状态啊，整整持续了3天，整个人啊都肉眼可见的消瘦下来了。那这下家里人就觉得不行啊，得去看看了，这人不吃东西哪行啊，对吧？于是乎家人就带他去医院看了看，先是去了他们社区的医院啊，一通检查下来，医生说这也看不出来哪有什么问题啊。但是你说看不出来啥问题，那人现在状态肯定是不对呀。那妮妮的父母就觉得肯定是这儿的医疗条件受限制，查不出问题，那不代表没有问题嘛，就带着他呢去了省城里的3甲医院，从头到脚的又检查了一遍。可是你说这检查也没少做，但是到底是啥问题呢，却还是没查出来，只能确定啊，孩子这是有点厌食症的症状了啊。那没办法了，只能先打上营养针，毕竟你不吃东西，营养跟不上的话，是很容易引发很多奇怪的疾病的。那除此之外呢，大夫就说这孩子确实看不出来是身体上有什么问题导致的厌食症，就建议他们带去心理门诊看看是不是什么心理作用下的厌食。但是看完之后呢，也没有什么结果。那妮妮的妈妈呢，甚至去学校找到老师询问孩子说，这孩子是不是在学校里面遇到什么事儿了啊？看是不是在学校被人欺负了呀，还是怎么的？但是老师也很奇怪，就没有啊，就挺正常的。
那你说这瞧了半天也没病，也不是遇上什么事儿了，这好端端的孩子怎么就不吃饭了呢？那后来啊，妮妮的妈妈就很无奈，找了老家那边一个会看事儿的奶奶。这奶奶呀，看了妮妮之后就说：“孩子啊，你是不是哪天遇到了什么让你吓坏的事儿啊？”妮妮一听这时间不就是她放学遇上车祸的事儿吗？啊，就说是自己确实遇上了一件挺吓人的事儿。奶奶说啊，那就对了，就因为这事儿啊，把你的魂儿吓掉了，而你被吓掉魂儿的地方呢，正好就在你爷爷的墓地附近，你爷爷啊就把你的魂儿给捡走了啊。奶奶还说啊，你爷爷生前应该没见过你吧？啊，就因为没见过你，他稀罕你啊，就把你的魂儿带走了，给你喂了很多阴间的食物，这就导致你在阳间吃不下饭了。紧接着呀，那个奶奶就说啊，我已经跟你爷爷说好了，让他把你的魂儿给送回去。说完呢，就对妮妮的妈妈说，你呀，等会儿就带孩子回家睡觉，把窗户开一条小缝，等孩子睡醒了，病应该也就好了。回家之后啊，妈妈听话的照做，果然第二天早上一起来啊，妮妮她就神奇般的恢复了食欲，哎，看什么都馋，这个病也就这样好了，而且就再也没犯过。那这就是妮妮的第一篇投稿。哎，他这个故事很像我们之前讲过的那种，就是咱们说，去世的亲人就是还是爱我们的，但是爱我们的方式会对阳间的我们产生一点影响。对，是这个感觉。那我觉得其实如果没有爷爷捡魂，看到车祸也够吓人的了。哎，你说的没错，而且妮妮的第二篇投稿还是跟车祸有关。哦，我们接着来听。那这个故事开始之前呢，我们要先介绍一下哈，妮妮她爸爸那一辈呢是有6个兄弟的，其中妮妮的爸爸排行老4，他的5叔和6叔是双胞胎。那其中这个5叔呢，平时也是非常疼爱妮妮的。那第二篇投稿的故事呢，就发生在妮妮上5年级的一天。那个时候啊，他们家住在一栋2层的小将军楼啊，就是那种1楼是商铺，2楼是住人的那种小楼。出事儿的那天呢，天气有点阴，大概是下午4、5点钟的样子。妮妮那个时候啊，刚学会自己骑自行车上学。一般来说啊，等到快放学的点了，她的爸爸妈妈就会站在家门口，一边跟邻居聊天，顺便等她放学。那这个时候呢，5叔就骑着辆大摩托车过来了，哎，停在妮妮爸爸跟前，哎，掏出烟散了一圈，跟他们聊聊家常。妮妮爸爸这个时候就看着5叔脸上有点红，闻着也有点酒味儿，就说老5，你这别是喝酒了吧？你喝酒了就别开车了，别回去了，晚上在这吃了再走吧。5叔就摆了摆手说，哎，不行，我得赶紧回家给老太太做饭呢，也就是妮妮的奶奶啊。5叔要给妮妮奶奶做饭。5叔和妮妮爸爸共同的妈妈。对，那这里还有个题外话，就是妮妮说啊，她5叔以前是一个挺叛逆的小伙子，可是就在这前后1年的时间，不知道咋了，好像转性了，天天雷打不动的给奶奶做饭，一天也没落下。不知道这算不算是浪子回头哈？总之呢，当时5叔说完要回家给奶奶做饭，发动摩托车就走了。结果5叔刚骑出去大概20米左右，妮妮爸爸突然跟他妈妈说，坏了，老5要出事儿。这话音刚落啊，他爸爸也顾不上换鞋，穿着拖鞋就往5叔的方向跑，就想追上他，边追边喊。可还是晚了。妮妮他们家大概200米开外啊，有一个路口。那个路口是这么个情况哈，东西向的车刚好能经过妮妮他们家，南北向呢是条主干道，在北边呢连接着高速的下路口，这个地方有个大坡，平时车呢路过这儿都开得挺快的。那5叔他骑着摩托车到了路口的西边，哎，这个时候路口的东边正好是5叔的老婆骑着车带着孩子，也就是妮妮的5婶和4岁的堂弟哈。当时呢堂弟在幼儿园摔破了头，5婶呢就骑着小踏板想带着孩子去县城医院包扎嘛。隔着一条马路，5叔跟5婶刚好对上眼了，5婶就喊了一声5叔的名字。5叔啊估计是看见儿子头上的血了，心里也着急，赶紧刹了车，这也就让摩托车就那么停在路上了。可就在这个时候啊，北边的大坡上冲下来一辆拖挂车，没等5叔反应过来，车祸就发生了，5叔当场去世。而这一幕啊，正好被妮妮他们一家很多人都亲眼目睹了。首先是爸爸的预感是真的应验了，只可惜晚了一步，等他跑到路口的时候，事情已经发生了。而妮妮她当时啊也骑着自行车在回家的路上，正好就看到了这一幕啊。更巧的是啊，
妮妮的三大爷三大妈当时在路口的东边摊贩那块买猪头肉，整个过程全看在眼里，想拦都来不及。等于是当时这一幕啊，他们全家至少6个人都以一种非常意外的方式目睹了整个经过。天哪，有点太残忍了。三大爷三大妈就是他爸爸的三哥嘛，是吧？对。那这件事呢，给妮妮留下的心理阴影特别大，在好长一段时间里面啊，一闭眼就是五叔躺在那儿的样子。他记得爸爸在旁边啊，用塑料袋一点一点捡五叔零散的血肉啊。当时现场还有人找了件军大衣盖在五叔的身上。直到现在啊，妮妮她一看见军大衣，心里都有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不舒服、恐惧。那在五叔走了之后没几天啊，学校就放寒假了。没过多久啊，妮妮的眼睛开始出问题了，老是莫名其妙的流眼泪，后来甚至还流出那种黄黄的像脓一样的液体，也不疼，可是眼睛就是睁不开。爸爸妈妈就带她去医院看了一圈啊，开了消炎药啊、眼药水啊，滴了几天也没见好。那没办法，妮妮的妈妈还是本着死马当做活马医的心态，找了个懂行的神婆去问问。这神婆说呀，妮妮她碰上这事儿啊，是五叔想妮妮了啊，过来找索她了。这个找索啊，是妮妮他们那儿的方言，大概意思就是惦记牵挂，就是我找你来了。还说啊，五叔跟妮妮有个约定没完成。妮妮听到这儿才想起来，她跟五叔最后一次见面的时候，跟五叔说啊，自己买了辆新的自行车，以后我自己要骑自行车上学了。五叔当时特别高兴，说等有空了要去他家看看那辆新自行车。妮妮到现在也不确定啊，五叔惦记的是不是这事儿。反正总之啊，这事儿神婆一说以后，妮妮的妈妈就把这事儿跟奶奶说了，奶奶就赶紧来妮妮家里面带了些水果啊、点心之类的贡品，说要把五叔给赶走。啊，奶奶一边摆贡品一边嘴里就念念有词，大概就是说你走了就走了，你撇下老娘老婆孩子不管，你还回来折腾啥？你让小贝不舒服，你像话吗？没成想啊，奶奶这么念叨完没几天，妮妮的眼睛还真就好了，不流泪也不流脓了。后来呢，五婶就带着堂弟再婚了。有一回呢，妮妮就碰到堂弟，就领他逛街，给他买吃的，陪他玩了一下午。结果当天晚上啊，妮妮他爸爸就做了个梦，梦里面啊，五叔跟他爸爸说哥，我要去海边出差，等我回来给你带海鲜吃。第二天一早，爸爸就把这个梦给妮妮说了，还说啊，你五叔这是感激你带他儿子玩呢，又怕直接找你让你害怕，所以特意托梦给我了。那听起来好像五叔也确实是放下心思了，但是这整件事儿啊还没完啊，还有啊，在我们写这期大纲的时候啊，妮妮还给五叔这个故事补充了一点后续哈，说是五叔走了以后啊，家里的气氛非常沉重，偏偏啊还有件事让人更难受，就是当时不是不少人都目睹了这一幕嘛，然后当时家里就有很多人说是都怪你五婶，你当时喊他一声就让他杀在那儿了。就是这一停才让五叔撞上了车。那都知道这么说肯定是没道理的，这交通事故的发生肯定都是意外嘛，对，而且是多方面的因素啊。对，但现在回头想想呢，其实可能就是那会儿大家伙都太难过了，总得找一个情绪的出口。可当时那种埋怨啊，确实让家里的氛围非常的僵。而且啊，当时五叔去世的时候，肇事司机其实是给了赔偿款的，但是呢，家里人一致都说这笔钱啊不给你五婶，而是交给了奶奶保管，为此还签了协议。这协议上说啊，等五叔的儿子长大成年了以后，就把这笔钱直接给他儿子。那这件事儿呢，当时大家都没有什么异议，五婶也没有什么异议啊。本来大家都觉得这事儿就到此为止了，那逝者已逝，生者还要继续生活呀。可是让人没想到的是啊，在五叔走后的大概2-3年时间里面啊，妮妮他们家是接二连三的出意外，而且基本上都是亲人遇上车祸走了啊，又有人去世了。对，简直就像是被什么东西诅咒了一样。那时候说在五叔走后的第2年啊，出事儿的人是妮妮他爸的二哥，也就是妮妮的二伯，他们家的老二。对，二伯当时呢开了个养猪场，有一回啊，猪场里面就闯进了一条大蛇，还是那种非常少见的白蛇，估摸着得有1米多长。这在北方哪怕是在农村里面都很少能见到这么大的。二伯当时看见蛇也没多想，就怕着蛇伤人，就找人来一起把蛇给打死了。那在那之后没多久啊，怪事就发生了。那个时候啊，妮妮的六叔，也就是五叔的双胞胎弟弟，搞外遇了。六叔还跟那个女的开了一家饭店。
那家里人呢，对待这种事儿都是不同意的，觉得六叔太对不起家里人了，太对不起他老婆了，纷纷就跟六叔断了来往。只有这个二伯啊，心软，觉得哎呀，都是一家人嘛，还继续支持六叔。饭店开业的那天啊，二伯还特意去六叔的店里捧场。结果就在吃完饭的当天晚上，二伯骑摩托车回家，走着走着呀，突然就撞上了一辆停在路边的大卡车。那摩托车撞大卡车，什么后果自然也就不言而喻了。二伯当场就去世了。后来警察调查说啊，说那个卡车司机啊，当时就突然想上厕所，实在憋不住了，就临时把车停在路边，就跑去附近解决。前后也就2分钟的功夫，偏偏这二伯就自己撞上了。更巧的是啊，那个司机属蛇啊，其实你刚刚说把蛇打死，我就想我们之前也说过，蛇算是比较有灵性的动物嘛。但是确实你这样那么大一个出现在养猪场是很危险的呀。对，也不知道是不是，反正也可能是巧合吧。对。但是这事儿还没完哈，当初五叔车祸的赔偿款还记得吧？说是要给堂弟留着的。不是放在奶奶那儿吗？可是当时谁也不知道啊。二伯后来找到奶奶，说自己要做笔买卖，差笔钱，等赚够了钱就把这笔钱还回来。那奶奶心疼儿子呀，没多想就把那笔五叔的赔偿款给了二伯啊。这事儿只有奶奶和二伯2口子知道，连妮妮的爸爸都没听说。结果二伯走后呀，卡车司机那边虽然没有什么太大责任，但还是赔钱了。那这笔赔偿款下来啊，二伯的老婆看到钱的时候啊，当场就懵了，嘴里还念叨说这是老五来索命来了。为什么呢？因为这笔赔偿款的数目跟二伯从奶奶那儿拿走的五叔的赔偿款分毫不差，连零头都一模一样啊！所以二婶当时啊，死活也不敢要这笔钱，就赶紧给奶奶送了回去。哇，这也太巧了吧！就巧在这儿了。那你说他们家连出了2档子人命官司啊，妮妮爸爸实在扛不住了，就找了个懂风水的先生，想看看家里的阳宅阴宅是不是有啥问题，为啥总出事儿啊？这连着几年连着几人出事儿了。那风水先生啊，就跟着妮妮爸爸去了奶奶住的老宅，刚进院子就停下了。他跟妮妮爸爸说，你们家院子啊有个坑，是你二哥和五弟当年挖的，现在他俩是去填坑了。妮妮爸爸一愣，说不可能啊，这院子平平整整，一眼望到头，哪有坑啊？风水先生就说，不信你就去问你娘吧。妮妮爸爸呢就赶紧去问奶奶。奶奶一听说这事儿啊，才点头了，说还真有个坑。是有一年冬天的时候啊，奶奶想挖个地窖放白菜萝卜什么的，正好呢二伯和五叔过来串门，奶奶就说那你俩就帮我挖吧。这挖好了以后啊，这地窖也没咋用，就找了块铁板盖在上面，还在铁板上面放了个大水缸。时间一长呢，家里人就都把这事儿给忘了，连妮妮爸爸都没印象。那等妮妮爸爸掀开大水缸，挪开铁板一看啊，这底下还真有个坑。这坑啊，你说大也不大，说小也不小，正好能容下2个人啊。看着黑黢黢的，特别瘆人。那会儿大家才明白啊，风水先生说的这个填坑到底是啥意思。那为啥要填坑呢？妮妮说她也不知道，但是呢，只知道有一个看起来好像不相干的事儿。这就要说到妮妮的奶奶了。妮妮她奶奶啊，老人家94年的时候不幸确诊罹患了癌症，做过手术之后呢，勉强算是保住了命。当时医生就说了，说就算老人家保养的再好，最多也就是5-6年的时间了。可谁能想到啊，奶奶硬是扛过来了，现在都成了100岁老人了。那在这里面呢，家里面老辈人就有一个说法了，说白发人送黑发人会给白发人增寿。有时候妮妮也会想啊，是不是五叔和后来走的亲人用自己的命换来了奶奶的长寿？那这个故事到这儿就讲完了啊，这个有点让人难受啊。最后这个，你想，如果奶奶知道填坑之后会这样的话，她肯定自己也不愿意哈。那个赔偿款有点悬，是吧？你说就是这2笔官司赔的钱就是一模一样，还是说只是比如说那个五叔的赔偿款是赔了100块，然后奶奶给借了80块05毛？这个细节我好像还没问。我觉得如果是这样的话，就更巧了。是，那
如果你听到这期的话，在评论区给我们补完一下。补充一下啊，我就是在想，如果第一个官司赔了比如100，然后借给你80.5块，结果第二个官司刚好就赔了80.05块，这就反正不管是哪个都太巧合了。那不更吓人吗？那妮妮她带来的第3篇投稿的故事呢，是关于她姥爷的。前面也说过啊，妮妮她很小的时候爷爷就不幸去世了嘛，所以呢，从小妮妮就是跟着姥姥姥爷一起长大的。小的时候呢，都是姥姥姥爷送她上下学。等妮妮长大了以后，可以自己上下学了。每天上学前，姥爷都会在家门口扯着嗓子跟她喊：“过马路注意安全，宁等3分不抢1秒”等等这些话吧。家长就是每次我们出门前都会说安全第一，安全第一。那妮妮她姥爷呢，稍微介绍一下哈。她姥爷呢是个老红军、老革命，一辈子身体都特别好。可就在前2年啊，姥爷在睡梦中无疾而终了。妮妮一直非常的伤心和难过，但我觉得一般这种在睡梦中什么罪也没遭的无疾而终，应该也能算是喜丧吧。对，绝对是，肯定就是积了很多的德，所以才这样走掉。对，就说明老人家这辈子肯定是积了大功德了。妮妮说啊，在他姥爷在世的最后几年，如果出去吃饭呀什么的，都是他开车带着姥爷去，因为姥爷个子特别高，坐后排呢觉得憋屈，就一直呢就只坐副驾驶。妮妮说啊，姥爷走后的那段时间里面，有的时候他开着车，他还会不自觉的往副驾驶去看，多希望姥爷还在哈。又过了一段时间呢，妮妮因为工作变动的原因，工作地点啊被调到了离家大概80多公里的地方，每周啊他都要开车往返好几次。那这每次一来一回就是小200公里，那人可想而知是非常疲惫的。这也太远了。对呀，那这有一天啊，妮妮早上一大早就开着车从家往工作的地方赶。当时呢，天上下着小雨，妮妮把车开上了高速。清晨的高速啊都没什么车，空无一车的路上啊，特别容易让人放松警惕。本来就没睡够的妮妮啊，看着一晃一晃的雨刮器，简直像个催眠用的钟摆一样。看着他就在路上开着车就有点昏昏欲睡了。就在他快要睡着的时候，突然他听见副驾驶的位置传来了一声特别清晰的男性咳嗽声，是姥爷。那这声咳嗽声啊，在车里面就显得非常突兀。妮妮她一个机灵就清醒过来了，朝着副驾驶的位置看过去啊，却是空无一人。再看前面，突然发现啊，路的前面就是一个施工现场。她赶紧减速慢打方向，避让了过去。那可以想象啊，如果她刚才没有机灵那么一下，10有8九就可能撞上去了。高速上又是下雨天，真撞上去了都不敢想是什么后果，太危险了呀。他一直都觉得啊，当时的那声咳嗽就是老爷在提醒他，让他能躲开这个灾祸。不过我们这里还是要提醒一下广大听友朋友们啊，开车上路一定要注意安全，不管开了多久车，永远要觉得自己是第一天学会开车。如果犯困了就找一个服务区休息一下，对，停在路边睡一会儿。有时候睡5分钟10分钟真的很管用哈。对。后来的几天呢，有一天妮妮她晚上做梦就梦到了老爷，梦见老爷坐在一棵特别高大的树下面，手里面捧了很多的金银财宝。妮妮说啊，她感觉跟老爷之间好像隔了一层帐子。这梦里面老爷也不说话，就使劲的把手里的宝贝往妮妮身上扔。等这个梦醒来啊，妮妮就哭得非常伤心，因为她感觉到老爷哪怕在另一个世界，也依然还在疼爱着她。老爷真好。这就是妮妮的3篇投稿故事。哇，真的从你的讲的这几个故事里，我感受到了妮妮就是家族，先是爷爷奶奶那边嘛，爸爸那边，然后又是姥姥姥爷这边。对，这是非常有故事的家族。我很喜欢听这种就是让人觉得有真情有真爱的这种故事。确实你说的没错啊，我在看这篇故事的时候，我也觉得就是它不能属于说是多么灵异的事情，只是一些巧合一些感觉，但是共同构成了，我觉得还挺不错的。是的。而且我觉得这个故事里面有一点就是挺奇怪的，就是接二连三的他们家都是因为车祸去世的，这特别奇怪感觉。那妮妮她在投稿的时候还说啊，除了她之前说的这些，他们家还遇到过一些事儿，就是也是类似于亲人离世啊之类的事儿，就感觉很奇怪。也是车祸吗？那有点太过于巧合了吧？我当时我就在想，别是被什么人下了降头上诅咒了之类的。对，就是别是什么
遇到什么坏人或者小人去养了什么或者求了什么诅咒别人这种。那就太坏了。对，但确实有这样的事儿，就是排除一下。而且啊，我之前还听过一种江湖邪术，叫做借命啊，就是有一些很坏的人啊，他会找一些跟自己不相干的人，陌生人啊，就去借他们的命来续自己的寿。那被借命的人呢，就很有可能会因为各种各样的意外提前去世，相当于阳寿已尽。就是命被别人拿走了。对，命被别人续走了。这妮妮他们家这个故事是给人一点点这个感觉，就真的别是被什么坏人给诅咒了。这个借命是怎么个借法呢？就是有的时候路上会有一些红包。对，我知道，就是不能乱捡。这个红包一打开呢，里面会有钱，但是钱上面会写着什么借你命，借你几年命。对，大概这样子。会有这样的，还有那种配冥婚、阴婚的，也是这种方式。对。有一个台剧好像就有这样的情节吧。然后就是说，不管是哪一种，大家都不要在外面的地上乱捡东西。就你就不知道这个东西到底是干嘛的，是不是一些符啊、符咒啊什么的。对，哪怕是我们就是坚信唯物主义哈，但是这种事情，那不就说白了，这不就触人眉头吗？对，你哪怕不会真的怎么样，那也让人恶心啊。是，希望妮妮跟他们家人都健康平安吧。这有点太，让人挺难受的。但妮妮说她现在在法律口工作，一身正气，太好了，就很少能遇到这种事儿了。太好了。那我来讲接下来的投稿啊，接下来的这几个故事呢，来自我们的听友疯子，疯是丰收的丰啊，不许在评论区乱说啊，你们。那我就叫他小疯哈。小疯跟我们算是同行，也是做传媒行业的。他家里边啊，外婆跟妈妈都是信佛的，也能看到点事儿，所以他从小就听了很多，也见了很多这种说不清道不明的情况。他在投稿开头就说，听到之前的节目里，我不是说我很好奇，想体验一下灵异的感受吗？他说他先替我呸，太可爱了，说不要体验这种事儿。确实。不过我现在也不好奇了，刚开头不是说吗？去那个环球影城鬼屋，我就是方圆20米里叫的声音最大的、胆子最小的。你越叫那些鬼就越吓人，那 NPC 就越喜欢我这样的游客。还有个鬼跟他互动呢。对。小峰这次投了好几个故事，都非常精彩，我稍微挑选整理了一下，就一块讲给大家听了。超级大放送喽！对，又是超级大放送。前几个经历都和小峰的妈妈有关系。小峰的妈妈信佛，是因为外婆信佛，那前面也说了，所以小峰他们家里就一直供奉着观音菩萨。外婆有6个子女，之前只是外婆信，然后后来呢，就让小峰的妈妈延续香火，继续供着观音菩萨了。也是6个子女啊？也是6个子女，哇！你说到起鸡皮疙瘩了。那所以在小峰的记忆里啊，他们家从小就是每天都会上香，从实体香到后来他长大了，家里搬进楼房了，就开始用那种电子香。所以妈妈对这方面是比较有研究的，很懂，能算能通也能破。小峰小的时候，他们家是住在南京的郊区栖霞区，离市区有点远，因为他爸爸当时是在做砂石托运的工作，所以就住的比较偏嘛，可能是方便爸爸的工作。他们当时住的那个地方叫做西山根，这里当年都是村民的自建房，就是一片自己建起来的村子。这一片呢，在2009年的时候全都拆迁了，现在是没有了。不过我在地图上搜了一下，还是可以搜到那个地点。小峰他们一家刚开始是住在半山腰，但是这山上环境太复杂了，有点太过于原生态了。在小峰的记忆里啊，他每天晚上都是伴随着恐惧入睡的，因为这个房间里、地上，甚至是自己的身上，总会出现一些奇奇怪怪的生物。我最怕的那种各种虫子都是常客了，更有甚者会有老鼠啊、蛇啊之类的，这属于是一层物理攻击。再加上小峰他们家里人都因为挺信各种鬼神之说的嘛，所以影响之下，小峰小时候就很怕这些东西，他总觉得有鬼，他就怕黑。
所以呢，他就要一直开着灯睡觉。那开着灯，这些原生态的小动物就看得更清楚了。然后那个时候，小峰每天晚上都怕得要命。那这灯是开也不是，不开也不是。对，你不开的话，怕鬼；开的话，怕虫。所以在半山腰住了没多久呢，后来他们全家就搬到山脚下去住了。山脚下的房子也是自建房，房东盖了2层，楼上楼下各有2间房，一共就是4间房子，布局都是一样的，非常对称。房东租给他们的时候，1楼的其中一间屋子就是锁起来的，房东放了自己的东西，于是1楼的另一间房就被他们家当成专门吃饭的地方了。那2楼2间房，一间爸爸妈妈住，另一间小峰的爷爷奶奶带着他一起住。小峰那会儿就非常害怕这间被锁起来的屋子，他总觉得里面有鬼。我相信这一点大家应该都是深有体会哈。所以他就非常不喜欢自己一个人待在家里，他看见那扇紧闭的大门他就害怕。不过呢，他很快就找到了新的可以玩的地方，不用一个人待在家里了。他们家新房子的这个位置啊，按照直线看出去的话，是正对着南京的栖霞寺，走路过去呢，大概15分钟也就能到。小峰当时上小学，学校就在栖霞寺的侧面，所以相当于小峰每天放学回家，从学校出来都会路过栖霞寺。那会儿这个寺庙还没有现在开发的这么好，也不需要门票，就是有点半开放的感觉，确实是有人看着但是你要是在规定时间内进去，你就随便进。因为这个位置在当时来说其实算挺偏的了，所以平时也没有特别多的人说我会专门来这拜一下。所以栖霞寺这儿呢是有山有寺庙有大大的广场，那这里就自然而然的成了小峰和他小伙伴们专门玩耍的地方了。那这年差不多是2000年左右，小峰说他当时上小学3、4年级我也是2000年上的3年级，所以估计我跟小峰应该是同一届的。这个时候他爸爸的工作也非常非常忙，基本上常年就是在外面开货车跑运输，但是他爸呢一闲下来就喜欢喝酒，所以小峰妈妈就总跟爸爸吵架，感情也不是很好。那这一年妈妈就搬出去了，2个人属于是那种冷战的状态。而奶奶呢是个热衷于打麻将的人，基本也是不着家，所以等于只有爷爷一个人照顾小峰。那爷爷当时还要上班嘛，所以每天就是下班回到家给小峰做饭，家里平时也就他们2个人。这天呢，小峰放学时间还早，爷爷还没有下班，小峰是不想一个人回家的，那想想家里那个锁着门的房子，他就不敢回去，所以就想在外面玩到爷爷差不多下班的时候，他再回去吃饭。感觉还是更想多玩一会儿。是贪玩。那所以小峰就跟几个同学一起从学校里出来，往旁边的栖霞寺那个方向走。寺庙离学校也很近，这片他们都很熟悉了。不过呢，栖霞寺一般在下午4点半左右，那个主殿就是烧香的地方，就不让你再进去了。你可以在旁边玩，也可以爬山去旁边的一个叫做望江亭的亭子里，也可以在寺庙的前面玩，都行，但是主殿不能进。小峰那个时候就很喜欢证明自己很厉害，就别人不让做的，别人做不到的，我可以做到。他自己说后来想想，小时候应该是缺少关爱，缺少别人的注意力，所以他总想通过这种方式来证明自己。那天啊，几个同学就提议说，走，敢不敢去寺里边玩？因为他们都知道就这个点儿已经不让进了。提议的小朋友肯定只是一句玩笑话，但小峰应下这句话了，他挺直腰杆说，走啊，去就去。于是他们几个互相壮了壮胆，一行人就往寺庙里面的方向去了，去那个已经关了的主殿了。对，不让进的主殿了。果然他们刚走到寺庙大门这边，里面的工作人员就给他们喊住了，说不让进了啊，你们去旁边玩去。几个小朋友就悻悻离去。小峰这时候小脑瓜一转，说他们不给进，咱们就不进去了。不行，走，我们从旁边的小路进去。还感觉还是个小霸王。当时栖霞寺的维护没有那么正规，就是所以住在本地的当地人他都知道哪个小路能通往哪里。于是大家就跟着小峰从外面的山坡上爬到了寺庙侧面的围墙上，就可以从围墙直接翻进去。小峰打头阵，身手敏捷，3-2下就翻进去了。翻进去之后刚好是主殿里面的假山那儿，他就翻到假山上了，从假山再下去就等于可以去主殿了。他翻过去之后就开始吆喝其他人说，快来快来呀，快翻过来呀。这时候他们一行人中的一个小朋友就说，我不去了，那儿有个白胡子老爷爷，那胡子都拖到地上了，他牵着一条狗不让我们进啊，我不去了。
这个时候天已经有点暗了，小峰听他们这么说就有点不信邪，他就爬到了正殿前面的假山上。那这样就因为他刚刚已经下来了嘛，他又重新爬到山上，这样就能跟外面的小朋友们平齐了。这里小峰也是专门打补丁说了一下啊，说这个时候他是年纪小不懂事儿，绝对不建议大家爬寺庙的假山，非常不尊敬哈。小峰这个时候爬上去之后就接着喊他们说，进来呀，干嘛呀，这啥都没有啊，哪有什么长胡子老爷爷啊，是你胆子小你才胡说八道的吧，什么也没有啊，就诸如此类的话啊。但无论小峰怎么说，其他人就是不肯进来。那小峰一个人也没意思呀，就想了想说，那算了，我也不玩了，你们不进来就算了呗。他就直接从大门走出去了。那后来小峰的记忆就没有了，只停留在他站在假山上，以及之后他在家里断断续续的听到了奶奶讲话的声音。断片了。对，他再次有完整的记忆是3天以后，问了爷爷才知道那天是怎么回事啊。那天晚上他确实是自己回家的，到家以后什么都没干，倒头就睡，没吃也没喝，喊也喊不动。那爷爷就觉得说可能是玩累了，第一晚上没发现什么不对劲，因为爷爷睡得也很早，就想着那就睡吧，明天再吃饭也是可以的。第二天爷爷喊小峰起床，发现他还是没有反应，摸了一下发现他浑身滚烫，爷爷就觉得不对劲，就立刻带小峰去医院。这个时候小峰很像是喝醉了的那种状态，就是你要是硬抱着他的身子是可以直起来的，但是脑袋耷拉着怎么都立不起来。到了医院之后呢，检查发现身体没有任何问题，爷爷没办法就又带小峰回家了。中途小峰醒过一次，隐约听到奶奶的声音，就是他断断续续记忆里的那一段。奶奶拿了一面镜子，嘴里一直在念叨着什么话，大概就是说是不是他四爷爷来了，如果是的话你就站住。边说呢边拿了一枚敲得特别扁的1毛钱的硬币，就把这个硬币竖着立起来嘛，但是这个硬币倒下来了，奶奶就继续念叨说，哎，是不是四爷爷呀？是的话你就站住之类的。小峰对于那3天的记忆就只有这么多，很快他就又昏睡过去了。再醒过来的时候，就是小峰的妈妈来了。妈妈买来很多黄纸，就是祭祀祭祖用的那种。妈妈把小峰抱起来，用黄纸把他浑身上下都擦了一遍，也是念念有词，念叨着一些什么东西。最后啊，妈妈把纸都垫在了小峰的头上，着重的擦了肩膀和头。擦完之后就去烧纸，把这些都烧了。这一套下来，过了半个多小时之后，小峰的状态明显就好了。问了妈妈才知道啊，爷爷呢是看他一直昏迷不醒，就去妈妈的单位找妈妈，说赶紧来看看孩子吧，孩子感觉不对劲儿。妈妈是懂的人。对，妈妈很懂这方面嘛，也能破嘛。然后妈妈就问爷爷说，小峰是不是去了什么地方呀？那爷爷肯定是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嘛。等小峰醒来才跟妈妈说，那天放学之后是去了栖霞寺，还翻了墙等等，都一通就交代了。然后小峰妈妈说，你脖子上起了个小孩，肯定是去寺庙冲撞到什么被跟上了，不过现在好了，以后不要大不敬，不让进去的地方就别进去了。那这是第一个事儿啊，是小峰记忆里发生在自己身上的。3天的昏迷，看病也看不出原因。虽然一直知道家里要供奉菩萨要烧香，但是也没有真的见过妈妈在这方面显神通，所以这次就确实是让小峰震惊了，见识了，但也是有点后怕。而妈妈的神奇还没有结束。刚才也说到了，小峰的爸爸妈妈的关系那些年不是很好，妈妈就没有在家里住。到2002年的时候，爸妈闹过一次比较大的离婚风波，当时妈妈出去住得有3个月都没有回来了。而这一天妈妈就回到家，非常郑重地跟小峰的爸爸提离婚。小峰爷爷一看这情况，就让小峰自己进屋待着了，想着夫妻俩的事儿你们自己解决，就别让孩子掺和嘛，不要影响孩子。他爸爸呢是死活不同意离婚的，他妈妈也不管，我不管你今天同不同意，反正我今天就是要彻底搬走。那说着就开始收拾行李，小峰爸爸伸手就拦。刚开始可能是好好说，哎，求你别走呀，留下来吧之类的话，没几句呢，2个人就吵起来了。小峰人虽然是在隔壁的卧室，但离得很近，隔音也很差，所以爸爸妈妈的这一通他是听得一清二楚。他听到2人吵了几句之后，突然隔壁屋就安静了，什么动静都没了。小峰就听着有点害怕，想去看，但是又谨记爷爷说的，说你别出来啊，在屋子里待着。
那小峰在卧室里犹豫再三，还是顺着自己的卧室墙边一点一点的挪到门口，就去偷看隔壁爸妈的房间到底怎么回事。哎，妈妈会不会你不走了呀？这小孩嘛会抱着一些这样的期望。他到门口踮起脚尖往里看，这个时候他的妈妈在沙发上被他爸爸掐住脖子，妈妈的2只手紧紧地抠住爸爸的手，就是想试图让他力气小一点。哎呦，我天哪，这是打起来了。对，打起来。他爸感觉这会儿已经上头了，一边掐他妈妈，一边嘴里就说咱今天谁都别活了，去死吧你，就是这种非常也是比较恶劣的话哈。小峰这时候站在门口看到这一幕，整个人都僵住了。他感觉妈妈看起来好像已经完全没有反抗的力气了，感觉下一秒是不是就要断气了呀？可是一个被吓到的小孩，你现在除了呆站在原地，也确实想不出自己还能做点什么了。就在这个时候，小峰看到妈妈原本使劲抠住他爸的那2只手，突然就松开了一只。他妈妈把右手伸到了沙发旁边的茶几下面，从那个地方非常丝滑的掏出来一个玻璃罐子，砰的一下就砸在小峰他爸脑门上，玻璃瓶碎了，他爸也松手了。那这场闹剧就随之结束了。但所有的人都很纳闷啊，说他妈妈已经很久都没有回过家了，是怎么知道茶几下面有个玻璃瓶的呢？小峰爸爸对这件事更是想不通，因为是他负责打扫家里的卫生嘛，房间统共也没有多大，茶几擦过多少遍了，根本就没见过那儿还有一个玻璃瓶儿。后来小峰就问他妈妈说，哎，你到底咋知道的呀？妈妈说，当时他被他爸掐着啊，感觉快要断气了，耳朵边上就有一个女人的声音跟他说，茶几下面有个瓶子，用右手下去拿起来砸它。就这么一句话重复说了好几遍。小峰妈妈就跟着做了，整个过程他妈妈连眼睛都没有力气睁开，就是伸手下去就摸到了，摸到了就抄过来了。哎呦，我觉得这个婚要不离了也行。但是小峰这妈妈这也挺神奇的。对呀，就是听着照做，手一伸下去就精准摸到瓶子了。这让我想到了一本小说，我听到了探囊的回响。这也是讲什么被鬼神救了的吗？不是，就是在这部小说里面有一个人，他的能力就是可以，只要他相信自己兜里有什么，他就可以掏出来什么。哦，是那个有求必应。对，有求必应。听到了探囊的回响。那这件事情啊，是第2次小峰见证妈妈的神奇。还有一件小事儿发生在小峰大学毕业之后，那时候他有一对夫妻朋友创业开了一个文玩店，店里就有很多佛教相关的文创产品。那小峰虽然他家里都信啊，妈妈也是非常神奇，他自己也通过小时候栖霞寺那件事之后非常敬畏这些东西，但也只是敬畏，敬而远之，并不是像他妈妈那样虔诚的信教徒。有一次呢，小峰去这俩朋友的店里玩，几个人就随口聊天。小峰说最近睡眠不好，失眠很严重，每天基本上只能睡2-3个小时，要不就是2天统共睡5个小时。朋友听了呢，就给了他一本经书字帖，说你拿着这个，要是回去再碰到晚上睡不着的时候，你就跟着字帖抄经书。其实小峰并不是特别相信啊，但他也知道朋友肯定是一番好意，他就收下了这本经书字帖，放进自己包里了。当天晚上他玩到很晚才回家，他睡觉的房间是那种就是低的榻榻米设计，所以他回到家就直接把包放在床边上，其实就相当于是放地上了嘛，就直接洗漱睡觉了。第2天一大早，小峰妈妈就来小峰住的地方找他了，一进门就问说，你昨天是不是请了什么信物回家了呀？小峰还没睡醒，说没有啊，我上哪儿请信物呀？妈妈就问说，你是有一本经书吗？问得非常详细了。小峰一听经书这2个字，想起昨天那个事儿了，瞬间清醒了，说你怎么知道的？你该不会是翻我包了吧？他妈妈说，我什么时候翻过你东西啊？是我昨天做梦梦见的。佛祖跟我说，你女儿请了供奉之物回家，要好生摆放，不要糟践啊！这么深？小峰听完就立马起来呀，去昨天放在地上的书包里拿出那本字帖给妈妈。妈妈赶紧就非常恭敬的拿着放到供桌上去了。这就是关于小峰妈妈的几个经历，没有非常可怕和恐怖的，非常统一的，让我们觉得确实是要敬畏啊，真的是要敬畏。我觉得他妈妈真的沾点神了。对呀，就是能懂能看能破嘛。这都不光是仅仅是能了，这就沾点神通了。而且佛祖会救他关键时刻救了他一命。对，可能就是因为每天非常虔诚的上香吧。而且照这么说，应该是从外婆那里延续过来的嘛。对吧？就是
哎呦，搞不好他妈妈有什么隐藏的身份技能，很厉害。世家嘛，这一听是家传的，世家的感觉，家传的，非常厉害。哎，不过我还是想说，这个他爸爸也真的挺那什么的，有点过分啊。对，挺过分了。你再怎么生气打架，不能掐人脖子呀。对，不能这种下死手。然后接下来我要讲的这个故事啊，我们就当做虚构的来听就好了。哎，纯属虚构。对，主人公是姑父，就是姑父。姑父今年59岁，1966年生的。姑父小的时候出生在安徽合肥的肥东县下面的一个镇子，就非常家里特别穷。姑父排行老3，还有个弟弟，哎，大家都喊这个弟弟老4，哎，上面还有一个大哥，一个二姐，家里面一共是这么几个孩子。当年的家里穷，那种地也不是每个人都有地可以种的，所以对于当时姑父他们来说，唯一的出路就是去当兵，报效祖国嘛。到了快20岁的年纪，姑父就去报名，被分配到距离他们村不远的一个城市当兵。那和姑父同期一起去的还有一个小伙子，叫小齐。小齐比姑父大个3岁左右的样子，长得很帅，浓眉大眼的，非常精干。虽然俩人是同村的啊，但不是一个年龄段的，平时也就在村里只能算是相熟，算不上走动特别亲近。不过现在呢，他们俩是要一起出门去远地方当兵入伍了，那就更加熟络起来。往后肯定也是在外面老乡之间互相照应嘛。哎，毕竟是同乡。对，同乡。姑父知道啊，小齐现在呢是已经和隔壁村的一个女孩慧慧订婚了的。那姑父也认识这个慧慧，慧慧人很好，隔3差5就从隔壁村来姑父他们这个村帮小齐照顾照顾家里。本来在那个年代的农村，订婚和结婚的界限就很模糊，结婚都很简单，有婚礼的算是少数了吧。偏远一点的农村是没有正儿八经的结婚证的，那稍微好一点讲究一点的，可能会找村委会给写个纸质的结婚证明，再盖个章，证明谁谁谁和谁谁谁有婚姻关系。大多数还是就是啥材料都没有，年头长了，生了孩子了，就算是事实婚姻了。所以在大家眼里，慧慧就是小齐的老婆了。不过呢，小齐当时为了能顺利当兵，就在个人资料上写了未婚。不过你要是真的较真的话，他确实也不算是撒谎。也没有结婚证。对，也没结呢。那姑父就还打趣的问说：“你准备啥时候回来娶嫂子呀？这一去可得好几年呢。”哎，小齐嘿嘿一笑说：“退伍了就回来给他补办婚礼，都答应他了。”那就这样，姑父和小齐来到了部队，开始了新的生活。这几年里啊，一有可以探亲休假的时间，小齐就会回到村子里看望慧慧，而且慧慧呢，也在这之间搬来小齐他们家住了，就整个已经是一个已婚的状态了。来帮忙操持家里了都。对，照顾家人、操持家务什么的，就相当于是他的老婆了。慧慧每次就盼着小齐休假能多待几天，也盼着他能早点退伍，回来补一个婚礼，然后俩人好好过日子。那在部队的时候啊，每个人可能都会想着说，我怎么才能留在这儿？要不然回老家去还是不知道干什么嘛，没有什么前途。小齐算是他们这一波人里最会为人处事的。那大家就觉得说，哎，估摸着小齐肯定会因为表现好被留下来做教官什么的。那就这样的状态持续了有5-6年的时间。老家那边慧慧完全履行着妻子的义务，等着小齐说有钱了就补婚礼，哎，拿着这个承诺就等着。单位这边呢，却出现了变故。部队领导有个和他们年龄相仿的女儿，一眼就看上了小齐，觉得这个小伙子长得很帅，而且说话办事儿干脆利落，是个人才。哎，郎才女貌，也很般配，就一心想和小齐处对象。于是这位领导就查了查小齐的档案，哎，看了看是未婚，政治面貌也没有问题，平时这小伙子确实表现很不错，他就同意了，说可以，你可以跟他处处。领导那边看了资料，也知道小齐家里条件确实是不太好，就说那你俩处，我们不要彩礼，你也不用入赘，就只要求你们2个年轻人留在城里边，能和我的女儿踏踏实实过日子就行了，其他没有任何条件。那这么看来，领导这2口子也是比较开明的父母。哎，对，在那个时候确实是啊。但是就是不知道他们这个背景调查做的不够详细。我们不知道当时小齐是什么心情啊。不过呢，和领导的女儿这恋爱确实是谈起来了。那姑父是知道内情的呀，偶尔是会觉得你这样不合适，明明老家还有老婆慧慧呢，你现在这算在干嘛呀？不过想一想也觉得人家自己的事儿，自己肯定会处理明白的，咱们外人就不要瞎操心了。差不多过了1年多，有一天晚上，姑父睡觉，翻来覆去睡不着，就觉得很潮热，怎么都不舒服，迷迷糊糊终于睡着。睡着以后呢，姑父就开始做梦，
梦里他看见慧慧来找他，姑父就有点惊讶，说好久不见了嘛，就问说嫂子你咋来了？慧慧就说我来看看你。那姑父看见这个慧慧嫂子身上都是乱糟糟的野草，就说你咋找到我们这个地方呢？你看你衣服都破了呀，嫂子，我让我对象给你找套衣服换套新的吧。慧慧就连忙摆手说不用了，我马上就走了，小琪让人家开拖拉机来带我去城里。姑父一听说这嫂子要去城里，说你要来找小琪啊，那走我带你找去。慧慧就没有接茬，接着说车来了，我先走了，他要送我走了，以后小琪就麻烦你多照顾了。这段对话一结束，姑父就猛地惊醒坐起来了。这段对话感觉太真实了，那个人也感觉很真实。坐起来以后呢，姑父就听到窗户外面有好多乌鸦在叫，看了一眼时间是凌晨的4点多，他又觉得心里特别堵得慌，梦见一个从来不会梦到的人，而且还说了几句这么奇怪的话，姑父怎么想怎么觉得有点不对劲。但那个时候没有即时通讯嘛，没有手机，想联系谁都是通过单位的座机打到村子里有座机的人家，再让人去喊人。就是我们在电影手机里那个开头看到的那种啊，严守一怎么找谁来着。那姑父反正现在是怎么都睡不着了，他总觉得慧慧嫂子有话要说，就愣是在床上坐到6点半，起来就去给老家村子里打了个电话，说我要找小琪家的慧慧来接电话。接电话的人告诉姑父说慧慧出事儿了，人没了。姑父就赶紧问说怎么回事儿。然后那接电话的人说说慧慧早上坐拖拉机进城要去赶大巴，结果在路上被拖拉机给颠下来，拖拉机没看见人摔下去了，就给压死了。姑父听完以后人都懵了，就追问了一句说人几点没的？电话那头说4点多。4点多坐着拖拉机从村子里去镇上？就这个时间跟姑父做梦的时间也是一样的嘛。姑父就感觉这件事太蹊跷了，就像你说的，凌晨4点坐拖拉机从村子出发去镇子坐大巴，未免太早了点吧？而且那么大的人从拖拉机上掉下来，怎么会看不见呢？对，不喊吗？而且你是从前面掉的还是后面掉的才会被压到呢？就怎么想都有点不对劲。再结合那个梦，姑父就觉得不行，说我得去问问。他就立刻跑去找小琪，说你知道慧慧没了吗？你知道怎么回事吗？小琪说我不知道呀，但是事已至此，肯定是要先给慧慧办后事了嘛。于是呢，他们就一起回到老家处理丧事。那这期间呢，所有人就都谴责这个开拖拉机的嘛，因为虽然是意外，但也是他间接责任导致的。在办丧事的期间啊，那个开拖拉机的人也在，他就跟姑父说，前几天啊，小琪打电话给我，说他生病了，还挺严重的，他老婆要来看他，就拜托我说早上开拖拉机从他们家门口把他老婆带着送他到汽车站坐大巴。这师傅就想都一个村的，我带一下就带一下吧，就一直都在说我也是好心呀，是他拜托我的，我也没想到出了这样的事儿。那后来这个开拖拉机的师傅就赔了点钱，这件事情就算是结束了，因为小琪没有追究，说大家都是乡亲，就算了吧。没追究。丧事办完呢，姑父心里还是扭着一根说不清道不明的结。在回去的路上，姑父就问小琪说是你安排人搞死慧慧的吧？一大早拖拉机按理说是去收稻子的，所以它应该是空车，怎么会堆得那么高，让人坐得那么高，让人坐在那个稻子堆上面，而且人颠掉下来，怎么可能立马就死了？听完姑父一连串的质问，小琪就轻描淡写的说了一句让姑父记到现在的话。小琪说掉下来死不掉就来回压啊，早上又没人看见。姑父一下子就把所有的一切都想明白了，梦里慧慧身上的野草、破破烂烂的衣服和欲言又止的嘱咐到底是什么，他现在就把这一切都连起来了。又过了没多久啊，小琪和领导的女儿就结婚了。这个时候姑父才明白，原来慧慧出事儿的那个时候，正是小琪他们开始谈婚论嫁，在聊结婚事项的时候。那再后来，小琪和领导的女儿过得还非常不错，生了一儿一女，日子过得是非常的顺利幸福。不过呢，又过了几年，小琪得了肺癌，再之后就没有这个人的消息了。这个故事到这儿就结束了啊，真假和内容就不讨论了，咱们就当一个故事来听。我是觉得有的时候好人有好报，恶人有恶报，这种事情也不太准，因为确实也见了太多人品很差但是过得很好的人。但我觉得无论如何我们都要一心向善，而且有的时候啊，人心都是比鬼更可怕的东西。杀人放火金腰带，修桥补路无尸骸。对，
就是这个故事就到这里结束了。所以这个故事就是小琪的老家的妻子，可能是被他害死了的。对，很有可能，是一个这样的故事。然后姑父在梦里无意中就知道了真相。非常，就是讲完都有点让人背后发凉的这种故事。对，这可比见鬼害怕多了。对，人比见鬼可怕。再次重申一下，最后姑父的这个故事是虚构的，如有雷同，纯属巧合。也非常感谢妮妮和小峰给我们带来的精彩投稿。然后如果有其他的朋友还想投稿的话呢，欢迎联系我们的节目微信号异地登录404来给我们投稿。那今天节目的内容就是这些了。最后再说一下，我们在淘宝闪购外卖的优惠券是真的很划算。大家平时点外卖的时候可以提前先去淘宝闪购搜索异地登录。这次的优惠呢是全平台通用，每天都能领，想吃什么都可以用啊。平时几十块的外卖有时候只要1-2块，甚至还能免单。对，我是领到大额优惠券的时候就会点6块钱一杯的咖啡。你不说平时多少钱的？平时得17、8、20、12这样子。优惠完就是6块。对，领不到我就不喝了。好吧，那也是在这里提前祝大家万圣节快乐。是的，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了，我们下期再异地登录吧。拜拜。拜拜。各位听友，欢迎大家异地登录。我是金鱼，我是小杨。今天是走来，不要抢我的话。好，第3个故事啊是年年是谁？那空无一车的路上啊，特别容易让人。小峰这几次不对，我说错了，重说。纯属虚构，如有雷同。怎么说？如有雷同，纯属巧合。好，稍微慢一点。好的，像机关枪一样。我着急开会，录不完可以回头再录。等一下，会延到6点了，太好了。